俗话说久咳不愈，百病生。虽然是春天，但是早晚温差还是比较大，稍不注意人就很容易感冒咳嗽。最近去了一趟医院，有不少咳嗽的病人。现在我们总是习惯身体一有点不舒服就喜欢往医院跑，我认为并不是一个好事。我们日常生活中有非常多好的食材可以经常吃一吃，提高身体免疫力，还可以止咳化痰。首先准备一根萝卜，清洗干净，萝卜不用去皮，洗干净之后把它切成片。白萝卜对咽喉部有杰出的湿润和物理抑制效果。接着再准备一个雪梨，雪梨只需要半个，把它切成片，切好的雪梨放入一旁备用。接着把切好的白萝卜和雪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几个红枣和葱白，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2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再加入一块红糖或者冰糖，把这个红糖煮至融化，就可以直接吃。喜欢的朋友不妨试一下。